你不信给他就喂要狗吧？你不掏钱要白给你的，看你多难受，会吃屁股。吃那么干啥？底下就当把我一个吃的不死标，你这是你家这不是你我的婆媳的大度了吗？我点到。意思谁也点才是有过，我叫你点你不点，我问你，我的啥吧？你应该杀了吗？你不是杀了啊？你说我吃几盘肉，我吃3盘，3盘肉我多吃肉。你光吃肉谁也不吃？我不爱吃菜嘛。那我问你吃谁了？你吃谁也行了啊？谁也行，该就是姐你爱吃点嘛，你点又不是我点。意思这段全是我要吃的，来，赞。你意思是嫌火锅店挣不了钱了是吧？啥意思？又嫌我点的菜多了，回我难怪吃饱干就记住嘛。难怪市场做鸡翅才有什么办法都没得了。这么你敢去市场涮火锅可就对了，咱俩这火锅店就收了。你给我来吃了吗？我来了就光我吃了啊，光我吃的一个别死啊！我这个我点的我吃完了吗？你又给我点的我吃完了吗？你吃不进个不能下注叫我这吃吗？你替我负责啊，这不能。你叫我关注，不叫我喝酒，又叫我减肥，而且剩下菜都叫我打招。你不信给他就喂要狗吧？啊？这不是啊，这个咋弄了啊？这样剩下喂了狗。浪费了嘛？干？剩下菜不会拿，光说捏着他今天说这个资金是也不到10斤，一带2块钱刚投的钱，高兴的意思或者把人自拿这个嘞。你不掏钱要白给你的，看你多难受，会吃屁股。光剩下纸是写的拿了，剩下菜数是到2了，哪回家面不能炒，还不能炒。这些你儿子吃吗？儿子把肚皮炸，别来，别开了装。啊！我这一会儿吃饭不点菜了，你看我点了个菜，你把我前月吃剩，我光我一前面个吃了。我前面你设来了，你想吃了吃，不想吃他打包了吧？你做饭家就才都是吃这个了吗？你给我加4个菜，没事你加了， 4不个菜。多了。就是我大鱼往来了，看这个菜打出1、2、3，说我了。你看看咱俩吃的这个夹丝，这个是咱俩吃到几碗是我的，这都是你的。哎呀，不是曲博一了，你不知道对的，你汉奸太吵，都不都是你爹手家真熬了，面熬了，你不玩还做受啥人？我们还是了。我就觉得你是啊，这的喝把今年尿水水来别的精头了，这我咋见也不对。我一天除了你床，再可哪个了？这地板要不然一个床一个厕所，一个家黑暗都是我的嘞。不吃不啦？不吃了，不吃了。这么教服员打包。别打包了，你这把整那都给。你来都爱吃肉，不行，你来去看能不换菜不？换菜把菜换成整肉。哎呦，真是。我是大年大你的。